为什么要做拍打操？拍打操对我们身体到底有什么好处？拍打操的原理是什么呢？拍打操其实它就是一种通过我们的手掌，我们的空心掌这样震动下去，跟我们的手掌与我们的身体接触的时候，通过这样的震动，去我们的把我们的管道、把我们的经络里面的这些堵塞的地方去给它打通。所以说，相比我们平时的跑步来说，我们的拍打操对我们的身体的调理更好。它能够深层次的把我们身体里面的那些垃圾和毒素给它震动下来，把那些颗粒、结节这些给它震动的形式给它疏通开，再通过我们的运动的时候加强我们身体的循环，血液循环会加快，这样能够带出我们身体的更多的毒素和垃圾。所以说，拍打操每天坚持做个半个小时到一小时的时间，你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。如果说你也想跟我一起做拍打操，点个关注。每天早上5点钟，跟我们一起直播间打卡起来吧。